睡眠打呼不只是吵，更可能是全身慢性病的导火线。有一位气喘的病人，气喘越来越严重，尤其是晚上几乎无法呼吸。他以为自己是气喘病况恶化了，非常担心，于是他就来就医。医师帮他加强治疗气喘的药物，但是效果也没有太大的改善。后来他来林口长庚医院就医，我们发现这位重度气喘患者本身除了气喘以外，还有睡眠呼吸中止症。让他使用了阳压呼吸器治疗之后，他的气喘减轻，药物也不必用那么多了。这也是近年来睡眠医学非常热门的一个议题，就是有许多疾病的背后可能隐藏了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另外，有时候病人会合并一种以上的睡眠疾患，例如 COMISA， 也就是失眠与呼吸中止症共病，这在临床上也常常被忽略。很多病人抱怨睡不着、失眠，却不知道背后其实是呼吸中止，导致大脑频繁的醒觉。这类病人如果单吃安眠药，反而会让呼吸道肌肉更松弛，缺氧情况更严重。这就是所谓的联合代价。此外，呼吸中止症与肥胖、新陈代谢疾病是恶性循环。当你晚上缺氧，体内的代谢功能会乱掉，这就是为什么许多人不吃也会胖。如果只处理肥胖，却不处理呼吸缺氧，减重往往会遇到停滞期。我们必须从代谢、心血管、失眠与呼吸道四管齐下，才能真正解决问题。除了气喘等慢性肺阻塞问题，临床上常看得到的顽固型高血压病根可能跟睡眠缺氧有关。根据健保署统计，台湾有超过500万人罹患高血压，其中有约1%到1.5%的病人是属于服用3种以上降压药都无法控制住的顽固型高血压，而其中约有超过60%的病人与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为什么睡眠呼吸中止症会让高血压恶化呢？主要包括5种连锁的反应。第一是体液的回流问题，很多人都有经验，当我们躺着的时候容易鼻塞，这是因为躺下来时水分往上呼吸道聚集，加重阻塞。第二个原因和肾素及血管收缩术有关。当发生睡眠呼吸中止时，大脑缺氧会刺激肾素及血管收缩术分泌，让血压升高。第三个可能跟交感神经兴奋有关。当发生呼吸中止症时，大脑缺氧会产生自救的反应，一直反复唤醒人体呼吸。交感神经兴奋的情况之下，会导致心跳加快、血压暴冲。第四个则可能和氧化压力和发炎反应有关。研究发现，当我们睡觉时呼吸中止产生，会引起间歇性缺氧，代谢废物就会让我们的血管更硬化。第5个原因和副交感神经无法发挥作用有关。副交感神经作用可以降低血压，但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很难进入熟睡期，导致血压整晚维持在高档，难以控制。其实这种情况从过去手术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经常效果有限有关联性。医界就发现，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恐怕受很多共病的影响。同样的，许多疾病之所以难以控制，也可能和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像我们睡眠中心有一位病人，是一位有名的厨师，他因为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接受建议动了手术，切除太松弛的软组织。手术后，他发现自己的味觉竟然短暂受到影响。更无奈的是，没过多久，他的打呼及睡眠中断的症状又回来了。后来，这位名厨来到林口长庚睡眠中心，重新进行睡眠检查。经过评估后，让他改用正压呼吸器，提供稳定的物理支持。后来，他的睡眠呼吸中止症问题得以解决，也恢复到往日的健康。失眠与睡眠呼吸中止症共病的问题并不少见。根据统计，大约有30%左右的慢性失眠患者有此共病。这种情况不仅影响睡眠，更容易导致脑中的氧化压力产生，提高中风、高血压、失智等健康风险。所以治疗的关键在于找出并治疗潜在的呼吸问题。请问气喘药一直加却没有效，有可能是什么原因？
这问题不一定是出在气喘，我们常遇到病人晚上喘到不行，喷剂喷到最高剂量也没用，检查后才发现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因为如果睡觉时一直打呼、断气，身体会产生严重的发炎反应，这会倒过来刺激呼吸道，让它变得更敏感。如果不解决缺氧，气喘药怎么喷都难以达到效果。治好睡眠，气喘药甚至可以更减量。请问打呼为什么会让血压、血糖都失控？打呼其实是身体在大声求救的信号。当呼吸中止症产生时，呼吸停止，血氧掉下来，身体会觉得快要窒息了，这时候会强迫交感神经整晚加班。这就像你睡觉时心脏还在跑马拉松一样，血压、血糖常常会容易失控。临床上很多顽固型的高血压背后的引舞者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不解决缺氧，吃再多降压药物效果也不好。请问什么是 COMISA？ 失眠跟呼吸中止症会有什么样的共病？ COMISA 就是失眠加上睡眠呼吸中止症，这类的病人很痛苦，他以为自己是压力大睡不着，其实是因为他睡到一半呼吸出问题，会停止呼吸，大脑为了救命强迫把他惊醒。这类病人最怕常被当作一般的失眠来治疗。如果医生只开安眠药物，却没有发现他有呼吸中断的问题，那治疗的方向就完全错了。请问睡不着吃安眠药不行吗？为什么有人说对患者会很危险？这真的很危险。传统镇静型的安眠药会让我们的肌肉放松，当然也包括我们的呼吸道的肌肉。如果我们吃了安眠药，对呼吸中止症的人来说，吃这种镇静型的安眠药就像在原本已经狭窄的门口加了一道锁，让呼吸道收缩的时间、狭窄的时间更长，血氧掉得更深。如果没有经过专业的评估就乱吃安眠药，就等于是在睡梦中把自己推向窒息的边缘。为什么呼吸中止症会让人变胖？这是一个恶性循环。当夜间缺氧，体内的代谢荷尔蒙会大乱，这让人白天特别想吃高热量的食物，基础代谢率还会跟着掉。这就是为什么呼吸中止症的病患很难受的原因。而且胖了之后，脖子会变粗，呼吸道更狭窄，断气的情况就会更严重。不依好睡眠，你的减重之路会比别人辛苦好几倍。请问血压药吃3-4种都没有效，为什么可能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根据统计，有超过60%的顽固性高血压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正常人睡觉时血压应该要下降休息，但呼吸中止症的病患因为反复的断气，大脑会逼心跳加速，血压飙高来换取氧气。血管在睡觉的时候呢，还过度操劳。如果不处理缺氧这个问题，吃再强的降血压药物也救不了疲惫的血管。请问为什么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不能只靠手术？因为呼吸道塌陷是全方位的，可能是舌根太厚，可能是脖子太粗，下巴后缩。手术大多只能处理局部单一的部分，单一个手术甚至有复发的几率，可能会影响其他的副作用，像是味觉或是吞咽。现在我们强调整合治疗，必须评估代谢、体重与结构，正压呼吸器搭配生活的调整、体重的管理，是目前国际治疗的黄金标准。请问为什么正压呼吸器能改善睡眠呼吸中止症？正压呼吸器的原理就像是一个物理支架一样，透过稳定的气流把塌陷的呼吸道撑开，确保气体能顺畅的进入。当血中的氧气稳定，不再断气时，身体的发炎环境就会得到修复，气管也不会那么敏感，连带的让气喘变得较好控制。这不只是改善呼吸，更是重塑你的呼吸道的环境。